这可不行，师傅会生气的。搞一下嘛，把老子惹毛了，看老子啷个收拾你！ 还是听师兄的。给老子的告一下嘛，把老子惹毛了，看老子啷个收拾你！ 学呢？嘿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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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这可不行，师傅会生气的。
Belaka.只要你肯去领略，就会发现，人生本是多么可爱。我这人可爱的地方，就因为我从来不想装成君子模样。莫道横行道。
忠与义难两全。下了宴才看清人间黑白，就如同这些人非得断了手才能学会手下留情。生缘起而生，心本不死，缘灭而死。人总以为人定胜天，但很多事情人却输在自己。只要你肯去领略，就会发现人生本是多么可爱。只要你肯去领略，就会发现人生本是多么可爱。下了宴才看清人间黑白，就如同这些人非得断了手才能学会手下留情。下了宴才看清人间黑白，就如同这些人非得断了手才能学会手下留情。Hey! Zay!
谁有什么区别？秋月月暖，你还不够格与我斗。酒和饮水有什么区别？酒越饮越暖，水越饮越寒。Thank you.
师弟莫慌，我来助你。六脉十杀。我的剑道Hey!
情与义值千金。要是一个人死呢，最痛苦的方法就是先杀掉他最喜欢的人。
风而去。
我随风而来，我随风而去。皇上英明，我对您的敬仰犹如滔滔江水，连绵不绝。阿弥陀佛。新本不生，我随风而来，我随风而去。新本不死，缘灭而死。旧世纪名为己任，个人一时荣辱，那又算得上什么？刀是这样使的。上英明，我对您的敬仰犹如滔滔江水，连绵不绝。阿弥陀佛。我随风而来，我随风而去。随风而去。
生，缘起而生，心本不死，缘灭而死。皇上英明，我对您的敬仰犹如滔滔江水，连绵不绝。阿弥陀佛。且坐，且坐。咱们点到为止即可。总有刁民想要害朕。该死，终归要死。人不为己，天诛地灭。终究会。皇上英明，我对您的敬仰犹如滔滔江水，连绵不绝。阿弥陀佛。
一击，天诛地灭。该死，终归要死，该活的终究会活，天地难违。我随风而来，我随风而去。人总以为人顶胜天，但很多事情，人却出在自己。要是一个人死呢，最痛苦的方法就是先杀掉他最喜欢的人。要是一个人死呢，最痛苦的方法就是先杀掉他最喜欢的人。你一次就能杀你勇士，倒是一个人死呢，最痛苦的方法就是先杀掉他最喜欢的人。能杀你一次就能杀你勇士。就能杀你勇士。我能杀你一次就能杀你勇士。
杀你勇士。要是一个人死了，最痛苦的方法就是先杀掉他最喜欢的人。一剑平生意，负尽狂名19年。我能杀你一次，就能杀你勇士。侠之大者，为国为民。切磋切磋，咱们点到为止即可。
就会活。总有刁民想要害朕。饥餐葫芦肉，笑谈可以匈奴血，杀！壮志饥餐葫芦肉，笑谈可以匈奴血，杀！枪，啪！
你们想要见朕，朕这不是来了吗？人不为己，天诛地灭。天意难违。Thank you.
兄弟们，开火！都以为朕全无本领，今日朕总算可以御驾亲征了。切磋切磋，咱们点到为止即可。总有刁民想要害朕。一点一滴的磨练，都是通往强者之路的基石。
兄弟们，开火！你们想要见朕，朕这不是来了吗？总有刁民想要害朕。一点一滴的磨练，都是通往强者之路的基石。你们想要见朕，朕这不是来了吗？总有刁民想要害朕。该死的终归要死，你们都以为朕全无本领，今日朕总算可以御驾亲征了。总有刁民想要害朕。
朕把你们当人看，朕要好好把你们教育。该死的终归要死，该我终究会活。刀是这样使的。
这样使的，一拳，
一拳一魂。一个人生命的意义在于充实自己，不断修炼。